我的巅峰已经在退散。我要今年上不了前十的话，你们会就会觉得我开始变菜了，因为我每年赛季我都能稳定上前十。那今年要是上不去的话，你们会觉得我变菜了。压力来了呀，有压力。有压力呀，下去啦。哎呦，哎，人妈怎么被回手掏了一刀，还在血赚呢。啊，人家展现一样。哎，别卡住我，哎呦，这小子。我这小子带了个T呀。啊，他推兵线好快，这边出刀了，这是一个问题。你这个老篮子，下手轻一点，我轻一点，他让我死，轻一点，怎么轻？轻不了。你不狠，你不歹毒，别人就活都不让你活。下手一定要狠，干死他们。歹毒，差不多是时候了，正在路上。刚才十四挺给机会的，你抓不起来了。你干什么？你要一直追我？好山好沟的地，这轮打也好伤啊！这波追了我一年，然后自己还残血，还得回家。他刚出门又得回家，我是推完线的，他很伤的，他这样很伤节奏。准备把我宰了，这相当于浪费了他半分钟，然后我队友还抓到人了。难受啊，他们打野难受，我也挺难受。你说你这英雄有个勾八用，怎么还能被他狐狸单杀？真钩子菜呀。你溜了，我在后面看，你瞎子在旁边，我还能上去不成？
对，我们往野区一钻，你只能来翻我们的野。虾虾，你要被我搞崩啦，虾！好难受啊，对面大爷，好钩子难受啊，我真感觉到他内心的折。这么痛苦呀，痛啊！我让你来抓啥？还抓个带疾跑闪现的链接，靠了，打废你！听见没见？你打废你！太恶心！呜呼！哎呀，虾，你又死了！呵呵，妈进野区每次都有视野，他进去就死，好钩子难受啊！妈进一次死一次，一直进，一直死。我一般打的这种混子上的，我就喜欢跟他游着，我就不跟他对线了。你既然不给我刷杀人头，我就给搞你队友，盯着你队友搞。妈的，河蟹没了呀！你为什么不去掐这河蟹呀？给它吃了，多了我这么多刀。你加油啊！我这游走游得很亏的，没事。正在路上。盯着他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哎，先锋没打到，打野你操作有点菜。拿到了买一赠一啊！这波想 Q 下去。抢的先锋，我不能给他抢。刀补不补无所谓，那几个破刀，补刀又赢不了游戏。
加油吧，兄弟们，这先锋有点断节奏，反正这把有机会打对面的十五的。放心点，那他不会又进我们野区吃野怪了吧？这玩那蚊子都挺喜欢偷野。你住这个好崩，差不多是时候了。不会下次这都能有机会射一把，正在路上。我听到你了。是要还是不要，这是一个问题。不用我去了，死了一个。差不多是时候了，我好想过去支援一下。直接日炎连击，懵了不日炎。挖山的兄弟，按摩呢？一号技师没完，怎么升一级了？我听到你了。没事，我有双。我发现自从带了这两个技能，都没人想抓我，你怎么不抓了？啊，真好用，真是享受游戏。享受人生，享受有他没少吃野怪，166，好喜欢吃野怪，我拦不住，拦不住这些傻逼。正在路上。哎，还行，这队友还知道浪人头，没不愧我一直在帮你们。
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你说你这个任务怎么赢？兄弟干了这么多事儿，你还在那里补丁。补到下一把赢游戏吗？这么喜欢补，这个劣质还不出去找点活干。想进场是吧？还搁这发育，兄弟。好杀，差不多是时候了。哎，赢了不阴阳怪气，我输了你们不也阴阳怪气，我赢了不阴阳怪气一下不很正常。适当的嘲讽可以激发对手的潜能，来让这个局变得更有意思，更有质量，刺激一下。垃圾话是要说的。你不然你看他从头到尾在发育。妈逼，你们这游戏怎么了？真够子有意思。我这不太不点，我不。